果又死掉了，我好难玩呢。看吧，来沙山玩滑沙，一定要很专心才安全。沙山，看我的厉害！太担心，别吃黄色的沙哦。对哦，我都忘了。嘿，山迪，你看我的发飙章鱼哥是。不要再用我的名字了。你们都是笨蛋，我最聪明。这倒是真的。啊，海绵宝宝，小心那棵树。啊，你们放心，不会出事的啦，因为我是专家。嗯，真好玩的，有人把沙沙倒过来了。海绵宝宝，你要用屁屁落地，可以吸收强大撞击力量。要吧？不是，立个屁屁。你到别的地方去耍笨好不好？我不想哎。哦，一定捅死了。再摔一次，我没看到。